刚过完元旦，那亲朋好友之间的聚会是否让你意犹未尽、恋恋不舍呢？大家别着急啊，因为我们的潮上生活呢将会持续为您推荐一些适合聚会的餐厅。那说到聚会的话，美味肯定是必不可少的，但是除此之外你还会想到些什么呢？接下来我们要去的这家店不仅可以满足您的胃口，还可以让你无限欢唱。这首歌给你快乐，你有没有爱上？没错，这就是一家烧烤餐厅。看到这里，你一定会觉得一头雾水，这到底是 KTV 还是烧烤店呢？其实啊，坐落在哈尔滨道里区抚顺街214号的启航 Music 烤厂，是一家 KTV 和美食相结合的特色烧烤餐厅。我觉得呢，这里真的是特别适合聚会，因为要美味有烧烤，要娱乐呢还能够欢唱，而且每一个用餐的区域都是由一个独立的包房而组成的，真的让人感觉既私密然后又温馨欢快。这里是最适合聚会的场所，吃饭的同时呢又能唱歌，音响设备也是一流的，而且呢 KTV 咱们全部都是免费的，烧烤的师傅也是我们高薪聘请过来的。这里一共有17个房间，最大的包房呢可以容纳20人左右就餐，周末的时候呢由于人多需要提前预定。人们都说呢，对酒当歌，人生几何，我现在呢既撸着串儿然后又唱着歌，确实觉得很开心也很惬意。而且你知道他们家串饼太多了，这一桌子我们一大伙朋友都吃不完，包括这个什么红柳木的，这你看这个汁儿多有特点。然后我个人特别偏爱的就是他们家的这个麻辣小龙虾，真的种类非常多，整体的味道呢比较适中，然后像小龙虾就真的是非常麻辣适口，特别的过瘾。然后我要隆重向大家介绍一下这个，你知道吗，这个是在座的很多朋友都非常喜欢的怪味鸡脖，因为它既可以吃得到咖喱的味道，然后还可以吃得到中草药的味道，反正就是挺神秘的。我是在我的朋友圈里看到这家餐厅，当时看朋友发那个图片嘛，就是在 KTV 里有烧烤，我就觉得这个东西挺新奇的，从来没有见过。然后今天有时间就过来了，发现他家不仅有特色，关键是吃的真的是非常好吃。我就觉得就是小的时候就有一个梦想，就是能在唱歌的时候撸咱们串儿。然后我就觉得很多东北人肯定也特别喜欢这个地方。觉得就是喝酒的时候，然后就大家都喝高兴了，还能唱个歌助兴一首，这个地方真的特别好，而且人均消费也不贵，所以说经常带着朋友啊、家人一块过来玩。我是一个特别不喜欢唱歌的人，然后朋友每次去 KTV 我就觉得特别尴尬，但是这家店让我觉得真的简直是太帅了，有这么多好吃的，然后他们唱歌不花钱这包房，然后我可以吃串可以喝酸奶，真的太完美了简直。我呢是一个特别爱唱歌的人，平时总跟朋友一块去 KTV 唱歌，但是今天来他们家这个串店呢，觉得他们家的串特别的好吃。我觉得酸奶挺好吃的，然后是他家自己酿制的，看着他家这个酸奶我还会再来的。像我吧，平时跟他们一起出去唱歌我就比较尴尬，因为我不太爱唱歌，但是在这块呢我可以在等待他们唱的时候我可以不闲着吃点串，他家主要是串特别好吃。刚来这儿吧，以为是个 KTV， 我是来唱歌的其实，但是这个烧烤上来之后我就不唱了，我就光吃就行了。原来呢这些精美的串品就是出自这位大厨了。那像这么多种串品的话，一般哪一个是大家比较喜欢点的呀？这个红柳木牛肉，这个是采用那个宾夕的上好牛肉啊，特别嫩。哎呦，那么大一块，我看这个挺有特色的。这个上面是咖喱粉吗？咖喱粉还有中药，中药十几味中药一起做出来的怪味鸡脖，这是。还有这个，这是牛油和猪腰，这是牛油和猪腰。对对对对，天呀，这什么组合呀？这个是怎么想的？完美的邂逅，这是您自己研究的吗？对呀。其实呢，在这儿呢，你看不仅可以去串儿，然后还可以唱歌，跟朋友聚会，而且我们潮汕生活的各位朋友来的话呢，会享受88折的优惠，听说还会有另外2个小菜要赠送给大家，真的是非常的划算哟。启航 Music 串厂推荐理由。既能撸串又能欢唱的理想聚会场所，
推荐菜品怪味鸡脖、望京小腰、红柳木牛肉串，人均消费70元，优惠信息免费无限欢唱，菜品88折优惠。哈尔滨大街10号关东大院，新年来喽，锣鼓喧天，鞭炮齐鸣，红旗招展，迎山迎海。今天我要推荐给大家的这个饭店就是非常适合年底聚会的，它就在哈尔滨大街上，叫做关东大院。我听说呢，他们家的饭菜啊都是纯绿色纯天然的农家菜，听上去呢就很干净安全卫生，而且他们家人气特别的火，到底味道如何呢？跟我一起进去看一看吧。每个人的东北人对农家院一定不会感到陌生，喜气洋洋的热闹景象和地道的农家菜都是必不可少的。今天来到的位于哈尔滨大街10号的关东大院就是这样一个地方，所有的菜品都选用绿色健康的食材，其中啊最有特色的菜肴当属东北的大锅炖了，来到这儿您可千万别错过。一进来这个地方就有一种浓浓的关东的气氛了，可以看到他们家呢是明档点菜，并且做饭也是明档的，看起来就很干净卫生。到底有什么特色呢？让我问一下经理。你好。你好。你好，咱家有什么特色也可以给我介绍一下。我家的特色主要是以大锅菜为主，像这个我们野生纯正原八家河的野生江米，好大一个，是我们的特色，对，每条都在4.5米以上，关东大院咱家自己家独享的。还有一个呢是那个干烤小笨鸡儿，这个纯野生的溜达的小笨鸡儿，加的是蘑菇粉条，很东北特色。下一个呢也就是咱们家沙州串，因为咱家吧老板自己家有个养殖场，所以说呢所有的猪我们是新杀的，用血肠我们自己家灌的，是绿色的食品，所以说建议咱们尝一尝，味道特别好的。谢谢谢谢。你好大厨，我看这鱼跃十分钟端出来的是您炖的吗？这些都是？对呀、啊、经理有给我介绍说有一个罩子，那鱼特别火，特别好吃，就是这一条吗？对呀、啊，这是我家养殖基地在江岔子憋的鱼。这是最后一条了吗？我看咱这锅已经空了。这是最后一锅，一天就2锅，限量的。咱家这个鱼为什么要限量啊？因为这得每天早上从赵源八家河那边从江岔捞出来，直接就拉回来了。因为这个东西一天就保证15条，卖没就拉倒，因为它剩的不新鲜，所以说一天就这些，所以说限量。那每天能卖出多少条啊？每天都不够卖。这得需要时间。4.5斤到5斤之间，啊，每一条都是这样的。对对，这个酱是我们自己的酱，做鱼这个酱，一般这个活鱼放酱非常鲜，但是这个鱼江鱼通过放酱味道更好。地道的东北炖菜，看着品相就很诱人。店家说的再好，还得我们的食客满意才行。看看他们是怎么说的。咱是经常来这儿吗？第一次。第一次来呀、啊？那是有朋友推荐吗？啊，对对对对对。那朋友推荐是怎么评价他们家的呢？您选择来这儿了？来这个啊？哎，就跟自己家农村那个吃的那个风的风味似的，所以才来的这儿。他家这个比较有特色，关东大院嘛，非常那个就是农村这种那个氛围，这个氛围很热闹，很喜气，非常适合那个同学朋友家庭聚会。很多客人选择这里，不仅是因为菜品的味道好，这里呢更是一个适合亲朋好友聚会的场所。关东大院一共有25个包房，每个包房都凸显东北农家特色，最大的包房能容纳30人同时用餐，而且、啊、还可以唱歌呢。不过这话说回来，环境好，功能全，味道如何呀，还得吃过才知道。4斤8两，将近5斤的鱼才70多块钱，是不是很经济实惠？而且呢，还不是咱哈尔滨的，属于赵源的，这就属于进口的鱼了吧？跟咱这边比，到底味道怎么样呢？这么白嫩的鱼吃到嘴中，真的是你想象不到它的口感有多好了。主要就是那个味道，我觉得它跟铁锅炖是有极其大的原因的。滋味呢都慢慢的熬出来了，并且是限量的哦，在这里真的要提醒大家，如果你想吃到这条鱼的话，一定要提前订的，并且要早点了，因为真的太火爆了。
一定真的了解美食，因为有人说呢，真正喜爱美食的朋友一定要在家亲手做顿饭。而今天我们的潮汕厨房呢，将要教大家做一道叫我是那种一进厨房就会引起一场大灾难的人。你们知道我的呀，平时嘴特别的刁，所以天天不知道吃些什么好。我最关心平时怎么吃的健康，还有就是美容养颜。我知道你们一定想让最牛的大厨教你们做菜，最好还是能上门手把手教，对不对？这都不算事儿。2017潮汕生活重磅打造潮汕厨房，多位星级酒店当家大厨，让你秒变中华小当家。反正我是动心了，你们准备好了吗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高飞。看到我，大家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没错，因为现在正是我们潮汕厨房的进行时。潮汕厨房当然少不了我们的龙江知名大厨韩冰大厨。韩冰，北大荒酒店行政总厨，中国烹饪大师，高级技师。今天呢，韩冰大厨要领着我们来做什么样的菜呢？今天大家做一道海鲜吧。做海鲜。今天一直做那个炒菜呀、烧菜、蒸鱼啊，比较擅长海鲜吧。很家常一道菜。蒜蓉粉丝蒸扇贝。蒜蓉粉丝蒸扇贝，所需食材：扇贝、酱油、味精、蒜蓉、葱花、鸡粉、盐、粉丝。那么我们第一步先做些什么？第一步把这扇贝啊，我们选择扇贝很有技巧，因为这个扇贝啊，这是活扇贝，我们已经处理过了，处理好了，避免浪费时间嘛。这个扇贝挑选的时候啊，一定要掂量掂量它这个轻重。多久？均匀的摆在那边就行了。
蘸蘸盖。咱们大概蒸多长？拜拜。